这个808脱毛呢，首先把这个毛就是用那个刮，那个就是刮胡刀把它刮干净，然后它长到这个一到两毫米这种毛齿，看到没有，毛齿就从这样这个角度拍一下，毛齿一到两毫米，像这个时候的脱毛是最好的。然后我们看一下我们这个808的脱毛仪器啊，像这参数的话，我们像这600瓦，我们建议把这能量密度调到60以上就可以了。我们这个能量，这个参数就比较不错。我们按开始键，运行之后我们点自动，点自动点三格，然后开始自动。自动之后，我们现在就开始脱毛了。首先呢，我们上一点凝胶，就是少上一点凝胶。治疗手柄的话，我们建议是这儿有个绳，然后用这个穿过去，穿过去之后先这边已经，你看枪头已经开始制冷了，然后现在开始脱毛。脱毛的话，像这种的话就来回滑动的5次左右，就基本没有脱掉。看一下脱毛效果，看一下这个脱毛效果是比较不错的。所以说我们脱毛的时候，最好是把这个毛就是有刮干净之后，它长个就是1到2毫米的时候就比较好脱一些。好 ，OK。